又到了山西人做韭花酱的季节，这样做的韭花酱芳香扑鼻，特别下饭。天天，哎，别到了咱做芥花酱的时间了，咱们摘点芥花香。去哪儿摘呀？朋友家的地嘞。好，能行，走，跟人家说好了。说好了，你好，人家说好了。能行，走。走。哎呀，芥菜花你去看看，开的长得，咱们再在这根采吧。咱开窗摘吧，感觉这摘了的，要不老在煮啊籽这不好吃的啊，老了就。对，轻轻一摘，芥菜花就下来了，不用切。哇，真棒，摘了这么多了。哎呀，一会儿就摘这么多，走吧，咱们回吧，咱就去行了。好，能行，走。他那哈子去把芥菜花摘了，他家刚刚我们家乡都采了，咱也都会了。老个都会啊，对。哎，现在撒干净就行了。啊，摘的干干净净的。摘韭菜花也是一个大工程，但是想想马上就能吃到韭花酱了，就一点都不会觉得累了。好了，终于长完了。哎呀，咱们还来再干点芥菜。好，能行。因为咱对咱们谁干事就行。好，3大盆韭菜花。好，行了，咱这是好了。得水糊事吧，这口感就不一样。还来倒着带黑，给它冲吧。这菜糊的很淡。对了，你给炒了。你才几斤？20斤。完20斤，10斤。韭菜跟韭花一共10斤啊。把它在后头先4乎1水，这会炒的豆腐的哈。这是4味水，撒点香盐，撒个它开的葱卵。天天看一挨在葱上这样堆水，还在这找人撇了它。你看，黑色的这个就是虫子。那俺怎么样撇？今后的东西这得干净事。哎，一共是要4水的，看咱总是洗的水清了，这个哈。啊，我可能是洗的干净哈。嗯。好了，给我芥菜撕吧。快水红烘干，我的弄在还弄还，为日这个子。烘干水红都坏了啊。这是最重要的一步。来，盖走，不及苍蝇叫了。还来给我评评正负20公分。好了，咱这都种植好了，10斤芥菜5芥花，和3斤苹果，2斤葡萄，半斤鲜酒。这是我姥爷留下来的配方，这么做可香了。咱们再开始打，和2块苹果，和点芥花，和点芥菜，和点姜，和点葡萄。和葡萄这水红的好打，一把老再打吧。打出水水，看打成那水亏的，咱就行了。哎，我在这倒出来，好当弄搅拌好搅式。 2个机子一起上，好快事。好老肥了。对。10斤芥菜花和2斤香叶，这后下带上就可以了。放少了怕坏了是吧？对。和2两香叶。 把它搅拌均匀，就放这2种调料就行吗？啊，这后再就行。来吧，这事倒知道了。还来给它做平平。放牛酱汁哈，咱不能也生水，要不就坏了。对，一把老都坏了。 装瓶之后，给它冷藏保存就可以。妈尝一尝韭菜花好不好吃？好，这是妹妹呀，介绍芥菜花真浓。
咋样？好吃，同修这是芥菜花。还有人吃回归，吃的这吃妹妹，太香了。但是还下饭菜。对，咱再尝一尝。从小就喜欢吃这韭菜花，看妈妈做的正不正宗？好吃咋样，好吃。你看一口韭菜花吃了半个馒头。这简直就美滋滋啊！这是咱做哈巴是越糊越好吃，夹开盖儿的也够是咱特别的香味儿，可好吃了。大家说修做老子做起来吧！好。